呀哈，我哋先来认识一下，等下上课会用到嘅词汇，大家记得听认音哦。第一个缴费，纳钱，纳钱。第二个水费，水费，水费。第三个通知单，通知单，通知单。第四个现金，现金，现金。第五个信用卡，信用卡，信用卡。第六个收据，数据，数据。第七个自动扣款，自动扣钱，自动扣钱。好，请问上个拍乜嘅呢？我嘅水费单过期咧，无把土地骗你上点叫，请问做得来也骗纳冇？好，有带水单冇？有，等个第一。日期嘅水费95元元，我用现金也系用信用卡呢？我用现金。也係唔嘅數據同走嘅錢，多謝。下一拜記得要提時間內拿錢，另外未建議人做得拍你自動扣錢過方便。好啊好啊，安尼就唔是只加一陣咧。看下條到嘅樣片，我哋嚟學習一下自己常用嘅對方。日期嘅水費95元，您這期的水費95元。您，这期的日期嘅水费95元，95元，95元。好，我们先来整句咯。日期嘅水费95元，日期嘅水费95元。下一句哦，我用现金也係信用卡呢？您要用现金或信用卡缴纳呢？好，这句话呢，虽然我们客家话没有出现缴纳这个两个词汇，可是当我们未用现金或信用卡的时候，代表的就是缴纳。那我们先来学词的部分哦。您要用，我用，我用。现金、现金、现金，或也係信用卡呢？信用卡呢？信用卡呢？好，整句咯。我用现金，也係信用卡呢？我用现金，也係信用卡呢？下一句嘢哦，下一拜記得要睇時間內拿哦，下次記得要在時間內繳哦。下次，好，這個下次的華語呢，我們客家話很特別，我們是等於是下兩次，所以特別聽哦。下一拜，下一拜，雖然我們有個2，可是這指的是下次。下一拜，記得，記得，記得。要在時間內，要睇時間內，要睇時間內，繳哦，哈，這個繳哦，好，納哦，納哦，好，整句來咯。下一拜記得要睇時間內納哦，下一拜記得要睇時間內納哦，好，最尾。做得辦理自動扣錢，您可以辦理自動扣款。您可以，做得辦理自動扣款，自動扣錢，自動扣錢。好，下來整句咯。做得辦理自動扣錢，做得辦理自動扣錢。好。那呢個單元都要結束嘅哦。